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康。那上一集我们把素材的部分都先处理好了。OK 啊，照理来说，我们现在应该要来开始制作了。不过呢，我会在制作之前再进行一个阶段，那就是分镜的构想哦。对，今天就是讲分镜，应该有些人会很苦恼这个部分。不知道有没有人在制作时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你在做的时候，你会突然卡在一个分镜，然后结果呢，你就一卡就是卡超级久，所以你可以去做其他事情啊，然后结果你一整天都没做什么东西。为了避免出现这个问题，我会建议就是先把所有分镜都先大致的想好，然后你再开始制作。细部的内容你可以等制作的时候再想，这样的话你可以减少很多你做到一半突然停滞的时间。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来跟大家讲一下构想分镜的流程哦。那我们马上直接开始吧。我们先来分析一下歌曲本身的元素跟风格哦。我们在 Part 1的时候有讲一件事情，就是画面它是服务音乐的，譬如说我们画面是用来翻译音乐，所以说呢，我们要先从音乐来决定画面是长什么样子。那音乐要怎么分析呢？我们可以从两个部分来观察，第一个是音乐的情绪，再来是音乐里面的元素。首先的话是情绪，情绪这个东西老实说，我不太会清楚的表达，但我相信大家应该很厉害，就可以感受到就是音乐情绪哈。我们先给大家听一段，这一首呢就会给人比较轻柔的情绪，然后有一种那种夜晚宁静的氛围这样哈，所以说我们的画面的话就可以稍微偏暗色一点哈，就是夜晚，然后呢画面就会可能会不会动到太多，会以静态为主哈。OK， 我们来听一下下一首吧。这一首的话稍微有一点惬意的情绪，像你可能在玩一些比较休闲的电动，或者说比较平凡的日常这样。那颜色的话，你就可以用一些这种可能轻快的颜色啊，霓虹啊，或者说青蓝色、粉红。好，那再来的话是元素哈，因为我们用刚刚这两首歌来做分析，第一首的夜晚氛围会稍微重一点，然后第二首的话就稍微明显一点，就是它是偏那种电玩像素风格，所以你可以加一些什么游戏机啊、耳机啊，然后金币之类的哈，就是元素的部分。对，我们忘了讲一件事情哦，上一集我们有说我们用到那个曲汇素材跟那个音乐素材哦，不过我们好像没有正式听哦。我们这次要用的范例的音乐素材是这个哦。那我先说，你们可以用自己的素材，不一定要用我的哦。我觉得用自己准备的会比较好，比较有点原创性。我先来说一下，就这次范例素材给我的感受，它会比较有一点那种温暖，然后正向阳光的感觉哦。所以说呢，你会比较偏向那种亮色性啊，可能蓝色、黄色配色啊，或橘蓝配色这样哈。那再来的话，元素的部分我可能会偏好一点青春的元素，可能学生时代嘛，笔啊、笔记本。太阳、天空之类的，我们想这个东西的话，并不一定是说一定要使用，但如果你有这些想法跟思考，就可以提供给我们在一些创作上会有个方向，让你到时候就是不论是制作或找参考的时候，会比较有一些想法哈。OK， 好，那我们现在来分析一下歌曲的段落哈。那目前比较流行的歌曲段落大概会这样哈，就一开始它会是一个 intro， 然后再来可能是主歌 verse， 然后中间可能会有一个过渡段嘛，可能就是所谓的 pre-chorus。那这段可能就会让你有一种好像副歌要来的，然后最后就是开始来一段副歌，副歌之后中间会有一段间奏interlude， 然后中间可能会再加一个 bridge 之类的。bridge 听起来会跟前面的所有旋律不太一样，它比较有点像是在酝酿情绪，为了最后一次的那个副歌 final chorus 做铺陈，然后最后再进一个最终副歌，把那个情绪整个释放出来。当然可能还会再有一个 outro， 这个不用死背，你自己多听几遍，你就大概知道我在讲什么哈。不管是可能日文歌、还有华文歌或英文歌，其实大部分主流音乐都是有类似的这样的结构。当然有一些歌曲可能会有一些变化，例如可能有些一开始就直接唱副歌，然后他可能把副歌旋律直接放在开头，这种编排也蛮常见。不过以我自己的经验来说，可能前奏铺陈比例会稍微高一点点哈。好，那我们马上来实战一下看一下如何做这个 MV 的分段。那我目前使用的是 Premiere， 任何的剪辑软体都可以使用。那我这边用的是那个 Premiere 2026的版本其实没什么差别，就是我们会再做一个非常简单的分段动作。那如果你是第一次打开 Premiere， 应该会长我这个样子你直接把这个 Learning 关掉用不到。OK， 好，那我们现在来开始吧。好，我们音档的话直接拖进这个 Project 资料夹里面，然后你把它再拖到时间轴上面，它应该会自己做一个comp OK， 然后这时候的我们的话就先来听一下
好，那我们可以大概知道，就是前面这一段可能会是个比较偏前奏的东西哈。我们可以这边按2下 N， 然后打一个前奏 intro， 然后拉一点时间轴。好，差不多这边嘛，就大概抓一下位置。这一块大概就是 intro 哈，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继续听哈。好，那我们可以稍微听到，就是这边可能稍微有点情绪转变哈。那它就是从大概可能主歌变成预副歌，我自己是这么判断。那我们这边就可以大概拉到这部分，这一段的话就是主歌哈。然后我们这边再打一段，然后它叫预副歌 pre-chorus。好，那你可以听出来，后面大概就是副歌嘛，所以我们这边就是拉到这部分，这边的话就是预副歌的部分，然后我们接下来的话，可以这边再打一个副歌 chorus。好，我们听一下副歌大概多长哈。好，那差不多是到这边嘛。那它这样的话，基本上就是一段循环哈。那我们后面的话就照刚刚一样继续哈。好，那我们刚刚这样循环一段后，我们发现这个副歌结束后会有一段没有人声的部分哈，你可以稍微听一下。好，那这一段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称为间奏哈。间奏的话，我们叫做 interlude 哈 ，interlude。OK， 好，我们这边就把它稍微框一下哈。好，然后接下来来听一下，你可以稍微感觉到这一段它的情绪就跟前面的副歌跟主歌就不太一样哈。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 bridge， 它现在酝酿最后一段的副歌的情绪。好，那就差不多到这个 part 哈，稍微勾一下哈，这个叫做 bridge， 就是桥哈。其实我不知道中文真的念桥吗？还是有其他念法？大家可以补充一下哈。好，然后最后的话就是那个 final chorus。OK。它这边的话，虽然旋律是一样，但是你可以感觉到它的编排是不一样的。可以感觉到这一段他的情绪又更高亢了一点。OK， 这就是整首哈。那我们现在已经把全部东西都分段哈。整体来看的话，这首歌大概还是照我们刚刚前面的公式在走，就是 intro、verse， 然后 pre-chorus、chorus 这样一直这样选。那当然这首歌有比较不一样的一些排序哈。其实每一首歌创作都比较多元，不可能每一首的那个编排都一样，那就太无聊了。但我个人认为，段落分析这件事情，其实它还是算蛮直觉的，就是你大概多听几遍，你其实能够分辨出哪一段是什么样的功能。所以说，我们就照今天我们这样的讲的逻辑去拆分就可以了。
哈。OK， 好，那我们分段的部分就先讲到这边了哈。好，接下来的话，我们来到另一个部分哈，就是制作自己的画面素材库哈。我觉得很多人都卡在这个阶段哈，就是如果他们没有看过我们的这些教学，他们大概不知道会怎么样的画面安排。有些东西它并不是直接从零开始这样一直想出来的，所以你需要看很多参考的 sample， 然后可能找到自己适合的风格，这样的话你才可以这样循序渐进。我觉得想法跟灵感它不是就是你去什么抖音小红书看个干货你就知道，你知道吗？就是你也需要一直大量不断去看作品，然后去分析、去参考、去收集，然后最后开始把它慢慢转换为自己的想法。所以这个东西我个人是觉得没什么捷径的，就是要靠时间跟毅力吧，就是一直持续做，不是说什么一天捕鱼3天晒网这样哈。好，那首先的话，我们要先有收集分镜的工具哈。先说结论后，首先推荐那个 Eagle 哈 ，EAGL， 然后有人可能会说，哎，你不用 Billfish 吗？我跟你讲，我为了这次教学，我又特地把它载回来用，然后就把它删了。我自己两边对比下来，其实 Eagle 是比较顺畅，然后资源管理方便，然后资源的格式也蛮多，然后它还有一些，我这边举个范例好了，它有个功能就是这边很多上面资源的插件有没有看到？就是你可以下载来用，像什么图收啊、AI 图片放大、影片转 GIF 什么的，自动去背之类，就我真的觉得还蛮多的。像再来的话，就是你可以我把 OBJ 拖进来，它是可以看3D 档案的，你知道吗？我觉得一个这个资产管理觉得非常恐怖，怎么可以有这种功能？那 Eagle 的话，它目前是那个，我印象是好像是30美元买断嘛，900块台币，大概200人民币买断吧，我印象是这样哈。如果你真的是有要靠这个设计这行吃饭的话，建议入手一个 Eagle 的正版。当然，如果你还不想花钱的话，你可以用 Billfish。那如果你还是两边都犹豫的话，你就是Eagle 装个那个吧，也不是有30天的试用版，然后再来 Billfish 你也装来用用看，两边对比同样操作，你就知道为什么我会选 Eagle 了。OK 好。然后如果你装完 Eagle 的话，你是可以这边装一些那种浏览器扩充，你就可以像这样这样点开图片，然后这样收藏到 Eagle， 然后你就看这边就会有你的图片那再来像你可能看到一个不错的画面你可以直接 YouTube 连接复制，然后这边直接贴上你看它就可以直接存这个 MV 你就把它这样做分类。那这个工具我个人觉得还蛮方便好，那接下来另一个问题了，我该怎么找一些参考呢？那我这边先推几个网站第一个的话就是Pinterest， 这不用质疑Pinterest 太方便。那你可以这边这样搜寻 MV 嘛，然后可以看到一些这种不错的东西，然后跟不错的参考画面，这样不错嘛，然后可能先这样稍微存一下，然后当做参考。那再来的话会是这个Behance 的话，它其实对于那个 MV 或 PV 的画面其实算比较少吧。你可以加减找一些什么 Animate GFX 之类的，这边有一些不错的这种画面跟排版好，那接下来的话推荐几个网站像是这个站酷这边也是有蛮多可以参考的东西搜寻一个 PV 或 MV 这边就有蛮多这种图片或者是一些作品可以这样参考。还有一个这个花瓣网你看这边也是有蛮多这种画面这种设计的东西，你可以从这边找一些你觉得不错的东西，然后把它存起来当参考。再来推荐哔哩哔哩就你现在在看这个网页哔哩哔哩的话，它有一个我觉得我之前就有关注，我觉得这个还不错，就是我超好排，快没什么人，应该还是有人在分享这些排版的东西这个话题其实蛮多人在做这种排版的画面，那你可以加减看到就先存一下，不过现在好像越来越少人用了。最后是这个小红书我自己比较少逛但是里面的参考也算蛮多的你就可以加紧这样逛一逛。好，那大概就是这些那简单讲一下，就是这些东西主要就是用来做笔记用。那你的目的是用来收集一些那种公开作品的灵感，然后来快速建立自己的那种分镜素材库好，那我们现在来进行编排实战 MV 好，那我这边已经先做了一个这次教学用的这种参考分件，我把几个比较烂大街的排版先做出来给大家稍微做参考那你们可以在下方这样下载这个东西好，你可以看到就是这几个比较 PV 比较常见的排版就放在这边。你们在自己做的时候就可以用一些自己收集到的画面。那接下来的这个 part 会稍微需要直觉一点然后我们就可以稍微根据这个音乐然后来稍微排一下那我们在排之前的话，我们可以先做一件事我们可以先把我们的曲汇先放进来曲汇我们可以先加点看一下，之后会用到的素材大概就是长这样那你可以在旁边放一些参考画面大概就知道说会怎么样制作OK， 然后我们可以先听一下
对，前面有一段小段的酝酿哈，小段酝酿，我们可以先放点稍微空剪的画面哈。那我们在旁边放个参考画面，那我们可以在旁边稍微写个说明哈。我们可以对于现在的一些想法用文字稍微注记一下，以免你到时候开始制作的时候，你已经忘记你摆这个东西是要干嘛的，你知道吗？很容易有这种事情发生。然后感觉好像稍微有点想法的画面，你可以先放上去，然后呢旁边再稍微想一下说你之后会怎么写。那这个东西并不是说你一定要完全照就是参考图，或者是说你的文字好，你在想这些画面的时候，你可以先有些想法，然后大概参考会长什么样，就是大概我想要的感觉会是什么样子，然后放个图片会比较有点想法。好，那我就先照这样来排看看哈。我现在排差不多了哈，然后给大家稍微瞄一下哈，就是可能前面空景嘛，然后稍微前奏酝酿一点程序，然后中间这一段可以大家稍微听一下，就是会比较活泼一点，然后可能会想说带点光亮的东西。然后前面的话，这边有看到它上面是写那个没有写范例歌词，但我应该是想要可能放个什么 title 之类的类似，然后这边可能主歌你就可以放一些那种简单的排版，然后再来的话。可能要进副歌的时候，可能有点雾蒙的效果，然后就是有点酝酿情绪的感觉。那当然这个是我比较主观的一些设计安排。那我自己觉得可能副歌它后半段有点不一样的旋律，我会想要做一点不同的排版表现这样。然后可能大概都是这样哈，就是你可以先把你的这种图片跟文字都先写好。那你当然不止一张照片，你可以再多放几张照片，就这样。我可以这样摆，然后再放旁边。然后就可能自己稍微记一下，就我喜欢 A 的可能摆放，然后 B 的滤镜这样，就是你可以多放几张参考，然后上面写个文字这样，先把这些东西都先做好。那你之后你照着可能这个参考影片，然后去想，你觉得可以再多一些什么样的花样，然后再去看一下同行的作品这样。今天这一步就有点像是帮你打一个基石，然后呢，你可以再另外再找一些东西，这样增加它的一些装潢，或者是说让它变得更高大这样。要不然的话，你要凭空开始做的话，我相信应该会卡非常久哈。好，然后呢，我们就先输出影片哈，我们就把这段输出完之后，我们的分镜部分就算大功告成了。然后大家能够撑到这边，我觉得很不容易哈，很棒很棒。那我们接下来下一集终于要打开 A1 了哈，这些前面的流程就是为了让我们在 A1 的部分能够加快效率，所以是值得的哈。OK， 好，那大家我们就下集再见喽，拜拜。